随着一道亮光一闪而过，那是无比恐怖的禁忌武器与大地接触所发出的光芒。苏美尔遭受了毁灭之灾，那一瞬间，一切生命都变成了死亡。伟大的神恩基召见了超血缘恩杜巴萨尔，看着站在大厅的恩杜巴萨尔，恩基毫无表情地说道：“我感到无数沉重的灵魂压在我的身上，苦涩的哀叹充满了我的内心。土地一片荒凉，苏美尔已经被摧毁，尸体堆积如山，邪恶之风，巨大的灾难毁灭了人民和所有土地。河流中一片死寂，纯净闪耀的水变成了毒药。死亡是唯一的气味，这里再也没有任何生命，只有风在咧咧作响。高大而宏伟的寺庙像是在述说着一个被神明抛弃的孩子。再没有神圣的命令，权杖和王冠早已不知所踪。在两条伟大的河流岸边，曾经茂盛而充满生机，现在只有野草随风摇摆。人类从未见过这样的景象，这就是末世吗？令人悲伤的是，曾经有一座神明和人类共同的家园城市，如今只剩下残根断壁。恐怖的毁灭之手从西到东抚摸着每一座城市。那是一阵邪风，在遥远的平原上诞生的风暴，一场恐怖的灾难正行驶在它的命运轨迹之上。它如同洪水般肆虐，但不是水，而是带着毒的空气。这里没有运气，命运决定了一切。伟大的神明们神态各异地看着这一切，因为罪魁祸首就是他们。恩利勒和宁胡尔萨格竟然默许了这一切。恩基曾祈求停止一切毁灭，他日夜不停地争辩，但都是徒劳。没想到尼尔加尔竟会做出这样的选择，使用禁忌的武器向平原释放了巨大的毒素。如今他们痛苦地哭泣着。没有人能预测到那从西方而来的毒风会传到东方。神明一个接一个地逃离了他们的城市，他们的神殿变得空无一人。恩基无法阻止那股毒云奔向埃利都，无法阻止这场巨大的灾难，只好带着他的妻子离开了这座城市。在邪风到达尼普尔之前，恩利勒和他的妻子便坐着飞船匆忙离开，才幸免于难。在乌尔城，南纳尔向他的父亲恩利勒祈求帮助，但恩利勒却说，即使是他这位掌管命运之神，也无法阻止他。南纳尔和他的妻子宁加勒也不得不离开乌尔。对于那些听恩基对苏美尔的悲叹的人来说，大洪水是命运的一部分，但是大灾祸、死亡之风并非如此。这是一项主神们的决策，而非命运。这是为了针对恩基的长子马尔杜克制定出来的。在世界的中心巴比伦，恩利勒的长子拿起武器站了出来，并组建起了一支军队。在阿努纳奇的议会中，争论不断且日益激烈。恩基一直反对战争，主张和平，并强烈主张马尔杜克的时代已经到来。但宁吉什奇达，恩利勒的孙子认为天空预示着其他的迹象。恩利勒知道他心中无法原谅马尔杜克对他犯下的错误。恩利勒的长子南纳尔也同样无情。于是，这些伟大的神祇一个接一个地发表自己的意见，争论非常激烈，胡言乱语在四处传播，谁也不让步。指责和讽刺在阿努纳奇最黑暗的角落中肆意增长，连圣女伊南娜也快要崩溃了。她要求对马尔杜克谋杀自己心爱的丈夫杜穆齐德的行为进行惩罚。最终，尼努尔塔大声吼道：“只有用武器才能阻止马尔杜克。”恩利勒的长子勃然大怒，当然，愤怒的神不仅仅是他。实际上，整个会议上讨论的是不允许马尔杜克先于其他人获得最强大的禁忌武器。冥界之主尼尔加尔也要求使用禁忌武器。他说：“让古老的禁忌武器来摧毁一切吧。”恩基感到深深的悲伤，他无法理解自己眼前所发生的一切，取而代之的是沉默。而他的兄弟恩利勒打破了沉默，在众神的会议上宣布：“马尔杜克和纳布夺走了我们的财产，我们将剥夺他们的飞船在天空中的位置，降下神罚，将他俩烧成尘土。”愤怒的尼努尔塔说：“让我来一拳解决他们。”尼尔加尔发言道：“让我来摧毁邪恶者的城市，将他们的城市夷为平地，让我成为毁灭者。”恩基的妹妹神母宁玛发表了自己的意见：“
人类不能为我们的错误而买单，他们不能被消灭。正义者不应与罪人一同死去，这是神的问题，是我们的问题。阿努纳奇的问题不是人类的问题。这时，天堂之父阿努宣布了他神圣的决定：使用禁忌武器吧，让这个地方变成废墟，同时祈求人民原谅你们。恩利勒最后做出了决定，让尼努尔塔发动禁忌武器，让尼尔加尔成为毁灭者，并告诉他们禁忌武器的藏匿之处，每个人的隐藏之地，将一切都转化为尘土。这就是违背誓言的惩罚。恩利勒的2个儿子充满决心，傲然而行。禁忌武器显露着无情和冰冷。阿努纳奇人回到了他们的城市，甚至无法想象，连使用禁忌武器本身也会带来巨大的灾难。随着禁忌武器发出无与伦比的毁灭能量，就像地上的破碎容器一样，誓言断裂了。就这是从前关于时光和禁忌武器的故事。我必须说，在这之前是有一个开始，在这之后还有从前的时光。在那些古老的岁月中，阿努纳奇人从天堂降临到地球，并创造了人类。在这之前，地球上一片沉寂，没有神灵，也没有人类。那么，让我们一起回到所有历史的开端，揭开所有的谜团。这是一段关于行星尼比鲁的传说，那是阿努纳奇人的命运之石。尼比鲁是一颗轨道较宽、一颗红褐色的大行星，它绕太阳做着延伸的椭圆轨道运行。有时候，尼比鲁会陷入寒冷，而大多数时候都被太阳照耀着。尼比鲁拥有浓厚的大气层，这个大气层由不断的火山喷发提供其能量。在寒冷时期，大气层保留着热量，就像覆盖着整个行星的外套；在温暖时期，大气层保护着尼比鲁。在热期和冷期之间的中间时期，降雨增强，给湖泊和河流提供了持续的水源。这颗行星上覆盖着茂盛的植被，这些植被为大气层提供养分和保护，各种生命形式在水域和陆地上诞生。阿努纳奇人也是自然而然的诞生的物种之一，并作为永恒的种子繁衍。随着时间的推移，阿努纳奇人繁衍增多，他们占据了山谷、平原和山脉，并建立起家园，民族文明开始崛起。不过，在这个时候，争执和敌对关系开始出现，第一场北方国家和南方国家的战争随之而来。于是，植被变成了沉重的武器，文明变成了军队。随着时间的推移，科技得到了巨大的发展，兄弟和兄弟之间展开了漫长而激烈的战斗。死亡和破坏席卷了北方和南方的土地，毁灭笼罩着整个尼比鲁。长时间的荒凉降临在了这颗行星上，并且不止1次、2次。和平的呼声迅速在各地响起，战争不得不停止下来，各个国家将团结起来，阿努纳奇迎来了统一。那么，这个统一的国王应该来自北方还是南方呢？最后决定，不管国王来自哪里，那么就会从国王的对立地区选择一位王后。这样，北方和南方将在国王和王后的形象中统一起来，丈夫和妻子成为一体，他们的子女将成为继承人，开创一支王朝。最初被选定的国王是一位来自北方的强大战士和指挥官，他被赋予 N 的称号，意为天上的。因此，重新建立起了秩序，法律和规章制度得到恢复。安统一了土地，修复了运河，建造了城市，并带来了文明的丰盛和秩序。他的妻子按照约定来自南方，被赋予了 An2 的称号。不久之后，他们诞生了3个孩子，其中第一个是安吉。即使后宫妃嫔无法给他生育子嗣，仍独自坐上了王位。因此，才刚刚开始的王朝在他去世后就中断了。下一位继位者是中间的儿子，虽然不是长子，但他被认为是合法的继承人。他获得了 Anib 的称号，意为中间之一，以证明他在兄弟中的地位。安尼布与妻子宁尼布结婚，宁尼布意为伊卜之女。他们共同育有一个儿子，名为安沙尔加尔，王位继承人，也是尼比鲁的第4位国王。他的妻子是同父异母的妹妹基沙尔加尔。在他们的统治期间，科学研究成为了最伟大的遗产。在尼比鲁的大巡回中，国王安沙尔加尔确定了一个夏尔，他将一个夏尔分为10个部分，并宣布了2个庆典，
一个是当尼比鲁靠近太阳时，另一个是在它离太阳最远和最寒冷的阶段。安沙尔加尔的意图是统一尼比鲁人民，在北方庆典和南方庆典的支持下，他成功实现了这一目标，使所有人受益。在安沙尔加尔和基沙尔加尔的统治期间，夫妻法律、子女法律以及第一批部落的风俗习惯得到了确立并得到遵守。法律规定应选择一名女子作为正式妻子，这就是第一夫人，而根据法律，长子将成为父亲的继承人。不久之后，混乱、争议和战争就出现了。如果长子不是第一夫人的孩子，而次子又是合法继承人，那该怎么办呢？嫔妃们为安沙尔加尔生下了儿子和女儿，而过了一段时间后，第一夫人基沙尔加尔才生下一个儿子。根据法律，安沙尔加尔和基沙尔加尔的儿子才是合法的继承人，尽管他不是长子。基沙尔加尔有些愤怒，根据规定，我儿子作为第一夫人的孩子被剥夺了继承权，那就不能忽视双重的血脉。尽管来自不同的母亲，安沙尔加尔和我都是来自同一个父亲安尼布国王，因此我的儿子拥有我们父亲安尼布的双重血脉。让血脉的法则在继承中胜过婚姻的法则，让同父异母的儿子在继承中无论何时出生都能超越其他人。国王安沙尔加尔按照他的妻子兼同父异母的妹妹基沙尔加尔的建议做出了决定，尽管不是长子，他们的儿子被宣布成为下一任国王。血脉法则被采用作为继承法则，因此合法妻子和妾室之间的分歧也得到了解决。新国王被授予了安沙尔的称号，成为第5位国王。安沙尔娶了一个同父异母的妹妹，名为基沙尔，因此即使安沙尔与妾室有了孩子，合法继承人仍将是国王和王后的儿子。在他的统治期间，农田的收获减少，水果和谷物失去了丰盛。随着时间的推移，问题越来越多。在这段时间里，国王将智者和学者们召集起来调查事情的原因。有些人说，曾经就发生过这种事件，现在又再次发生了。他们说，这就是尼比鲁的命运。又有人得出结论说，大气层出现了一个洞，火山不再像以前那样喷发，使空气变得更加稀薄，尼比鲁的保护屏障开始出现问题。就在这种情况下，第6位国王登上了王位。恩沙尔是他的名字，他是安沙尔和基沙尔的儿子，意为夏尔的崇高大师。恩沙尔勤奋学习，努力在其他行星和大气层中寻找答案，并且他以祖先的名字给这些行星命名。恩沙尔将靠近太阳的地区命名为锤状手镯，并宣称该地区受到多个小行星的保护，防止入侵者的侵犯。可问题并没有找到解决之法，恩沙尔继续学习并寻找拯救之道。然而，从一个沙尔到另一个沙尔，洞口越来越大。学者们不停地在会议上讨论各种情况，心急如焚。有人提出尝试人工刺激火山产生新的喷发，不过这个想法并没有得到实施。洞口越来越大，让人感觉这像是一种诅咒。大地开始干涸，风更加猛烈，泉水也不再涌出。于是杜尔登上了王位。他是国王的儿子，但不是王后的儿子。恩沙尔娶了尼恩沙尔，但他没有给他生育子嗣。然后其中一位妃子给他生了一个儿子，于是杜尔执掌了尼比鲁。杜尔没有双重血脉，也因此他并没有受到太多的重视。杜尔选择了一位并非根据种子法则同父异母的正妻，这是出于爱情的选择，规则被打破，混乱已经发生了。在皇宫里，子女们不再是继承人，妻子们也不再是同父异母的姐妹，甚至连国王的继承者都没有。皇室的混乱像尼比鲁大气层中不断扩大的洞口一样，蔓延到了远方。绝望的杜尔作为安的第7代子嗣，与他的妻子多鲁决定收养一个男孩。他们给他取名为拉玛，并宣布他是合法的继承人，随后成为国王。拉玛与他的父亲杜尔不同，并非统治者的后代，而且像皇宫困扰一样，尼比鲁的问题越来越多。贤者和学者苦思冥想之下，最终找到了一个解决办法。黄金，黄金！他们喊道。如果将黄金研磨成细粉，悬浮在空中，就可以填补裂缝，提供必要的保护。有贤者说，
黄金在锤状手镯地区有丰富的储量。从那时起，他们开始建造宇宙飞船。另一群人建议使用竞技武器，向火山发射导弹，以刺激他们的活动，但拉玛没有采用这个意见。然后，尼比鲁度过了一个夏尔，然后又一个夏尔，食物和水变得稀缺，冲突开始蔓延到整个王国。在皇宫里，贤者来来去去，但国王只听从他的妻子拉哈玛的建议，而不听从顾问和贤者们的意见，颇有纣王的风范。应该说，纣王学的拉玛。第3和第4沙尔过去了，如果按地球时间计算，是14400年。让我们为万物的创造者祈祷，与其采取行动，不如向他恳求。这是命运，拉哈玛劝告道。但是人民、贤者和顾问们都绝望了，文明即将毁灭，是时候必须采取行动了。考虑到国王的不作为，加上人民的抗议声，一位王子拿起了武器，在皇宫内部爆发了一场叛乱。他宣布他会拯救这一切，拯救这个将要毁灭的王朝以及他的子民。这位王子的名字叫做阿拉鲁。拉玛不再是国王，从现在开始，我将成为国王。其他王子们纷纷跟随阿拉鲁，一场追逐在宫殿内展开。最终，在塔楼上，阿拉鲁找到了拉玛，两人展开了一场生死战斗。勇士阿拉鲁胜利了，并宣布自己成为了国王，彻底摧毁了之前的继承法律。一个新的时代开始了，但这并不是一个好的时代。问题很明显，拉玛至少是安的一代中的养子。然而，阿拉鲁又是谁呢？阿拉鲁既不是合法的继承人，也不是长子，但他辩称自己拥有皇室的血脉。7位审判者召见了阿拉鲁，需要给他们一个答案。然而，让人震惊的是，阿拉鲁竟然是天神安的后代。这里我要为大家解释一下关于阿努纳奇皇室的种子问题。在千百万年前，安沙尔加尔和他的妻子基沙尔加尔的统治期间，确立了种子法。首位受益于这一规定的国王是安沙尔，他是国王安沙尔加尔和他的妻子基沙尔加尔的儿子。在安沙尔出生之前，安沙尔加尔与一位妾室早已有了一个名为阿兰的孩子。也就是说，阿拉鲁王子拥有着那位现在已经去世的王子所没有的皇室种子。种子法是毫无意义的，阿拉鲁说道。这是一项为了从真正的继承人安沙尔加尔的长子阿兰手中篡夺王位而制定的法律。阿拉鲁是真正的皇室后裔。7位审判者考虑了阿拉鲁的话，并将此事提交给了顾问议会。他们查阅了历史记录，但是并没有阿拉鲁的名字出现。议员们一时间没有其他合适的人选，就要求阿拉鲁发誓以生死为证。于是，阿拉鲁被封为尼比鲁的第9代国王。这个决定很快就被传达到了王国的各个重要机构。这时，一位王子提出了异议，他声称自己是安的后裔，神圣的种子存在于他的身上。他的名字叫阿努，安的种子保存在他的身上，他没有在任何妃子身上被稀释。他展示了每个家族谱系的证明。随后，很多墙头草的人纷纷改口说让阿努成为国王，但也有的人非常谨慎，沉默保持中立。阿拉鲁被召唤了来，他张开双臂，接纳了王子阿努，并提议道：“我们来自不同的血统，但我们都有王室的种子。我们将一起恢复尼比鲁的盛世吧。让我保留王位，你成为继承人，让阿努成为王储，让你的儿子与我的女儿结合，统一继承权。”阿努的目的达到了，欣然同意了阿拉鲁的建议。随后，阿拉鲁下令建造更多的宇宙飞船，去垂痕手镯地区寻找黄金，但据报告称，没有一艘船能从那里安全返回。阿拉鲁下令，那么发射竞技武器，让尼比鲁的火山活跃起来。一切如期进行，山岳摇动，山谷震颤，但雨水还是拒绝降临，风势越加的猛烈。皇宫中，阿努被当作阿拉鲁的仆人对待，而不是按照他作为王子的身份。城市中，尼比鲁的人民不再崇拜他们的国王，阿拉鲁带来的只有痛苦，而不是救济。然而，他依然坐在王位上，直到第9个夏尔，阿努向阿拉鲁发起了挑战。这是一场比拼原始力量的搏斗。就在那时，阿拉鲁屈膝倒地，他在搏斗中被击败。
成王败寇，阿努成为了新的国王。阿拉鲁因害怕自己的死亡，害怕他像他前任的命运那样，他曾是前任的刽子手，所以他选择从人群中逃离，通过关系找到一艘带有发射装置的天体飞船。进入飞船后，他点燃了所有的控制面板，毫不犹豫地离开了。没有人知道，阿拉鲁乘坐一艘天体飞船逃离了尼比鲁，前往一个遥远的星球。在尼比鲁，他注定要被放逐，并且可能面临死亡。阿拉鲁安全地坐在天体飞船中，注视着尼比鲁行星。那是一个悬浮在虚空中的巨大球体，即使火山喷发的火焰变得微弱，但它仍然闪烁着充沛的光芒。它庞大的充实感辉映在天空中，美不胜收。阿拉鲁扫视着天空，欣赏着赐予他生命的美丽行星，注视了一会，就控制着他的天体飞船，转身面向了辽阔的宇宙，将尼比鲁留在了背后。一边是黑暗的宇宙，另一边是消失在无垠的黑暗海洋中巨大的火山喷发。那些国王恩沙尔曾经研究过，并以祖先命名的世界和大气层变得清晰可见。小加加也被称为冥王星，向阿拉鲁献上了欢迎之礼。顺着航线，阿拉鲁找到了以安之名乌拉诺斯天王星，一颗蓝色而闪亮的星球。因其纯净的水域，让它绽放出湛蓝的光芒，意味着这是一个好的开端。阿拉鲁在这美景中停住片刻，随后继续前行。然而，阿拉鲁的命运却走上了天上的第一王子安沙尔的道路。环环如诗，美丽而辉煌。阿拉鲁欣赏着这美丽星球的环，它后来被人类命名为土星。但突然间，一种不祥的征兆在他的心头蔓延，一个巨大的阴影笼罩了下来，他的整艘宇宙飞船顿时陷入寒冷的暮色之中。那是巨大奇沙尔木星，旋转的风暴混合了不同的颜色，占据了整个星球，仿佛在挑衅着什么。这让阿拉鲁在广袤无垠的天空中迷失了方向，甚至在某个瞬间，他都无法感知自己的存在。当阴影过去，光亮渐渐充满阿拉鲁的双眼，他恢复了意识，试图恢复对自己身体的控制。然而，他全身颤抖，死亡的恐惧降临到勇士阿拉鲁的心头。那是锤痕手镯，一群岩石和石头聚集在一起，仿佛没有亲人的孤儿。第6代国王恩沙尔曾说过，这个地区被这个巨大的小行星带所保护着。之前所有尝试穿越该地区的阿努纳奇人都失去了性命。岩石吞噬着来自尼比鲁的探测船，就像野蛮而饥饿的狮子一样。阿拉鲁能感受到每一艘经过的阿努纳奇船只被吞没的情形。时间紧迫，但勇敢的战士阿拉鲁必须振作起来，他不会轻易放弃。他知道，如果这个秘密是真实的，那么黄金将唾手可得，天堂王朝的荣耀即将到来。于是，阿拉鲁与这些岩石展开了正面对决。他给飞船的火石提供能量，向岩石发射了致命的导弹。巨大的冲击力让岩石们相互碰撞，将竞技武器投向太空。伴随着阿拉鲁的怒吼：“向你们的国王敞开大门吧！我是来自尼比鲁的战士阿拉鲁，有飞船、武器和导弹，没有任何东西能够阻挡我。我的命运将是辉煌的。一个天堂般的王朝已经在向我招手。”仿佛施了咒语般，锤痕手镯敞开了，像一道门。阿拉鲁看到了一条穿过无边岩石的黑暗之路。这一刻，阿拉鲁感受到了他命运的荣耀。之前所有其他的阿努纳奇都在尝试中丧生了，但不包括他。阿拉鲁飞跃着穿过了天神们所称之为的第6颗行星，那是一颗红棕色的行星——火星。它的道路直指太阳。他看到了一个崭新的世界。这颗行星被分成3个区域，被冰雪覆盖的顶部和底部，中间是蓝色和棕色。毫无疑问，这是第7颗行星，那就是传说中的鸡。阿拉鲁绕着行星飞行，观察着陆地和海洋，然后他打开设备，检查更深的地方。惊喜出现了，大量的黄金，金子就在那里，闪闪发光。我找到了，我找到了！阿拉鲁喜极而泣，但很快就被恐惧所代替。如何安全降落呢？如果降落在陆地上，飞船可能会爆炸，然后它会尸骨无存；如果降落在水中，勇士可能将会沉入遗忘之中。
似乎为时已晚。鸡的强大引力将他的飞船向下拖拽，机翼与大气层摩擦，发出火焰般的光芒。鸡的大气层像炉子一样，比尼比鲁的更细。星际飞船开始震颤，撞击似乎不可避免。阿拉鲁的心在剧烈地收缩着，带着一丝丝痛苦。然后一声巨响，飞船与大地来了一个亲密的接触。阿拉鲁陷入了昏迷中，完全无法动弹。没有任何尺度可以衡量时间，在毫无感觉的情况下，英雄阿拉鲁恢复了意识，他竟奇迹般的幸存了下来。这是第一位阿努纳奇人来到地球的时刻，或者正如阿努纳奇人自己称呼的那样，机星。完全恢复意识的阿拉鲁看到自己的飞船坠落在干燥的陆地上，靠近广阔的沼泽边缘。于是，第一位来到地球的阿努纳奇人穿着一身鱼皮服和鹰头盔，打开了飞船的门。他观察着自己踏足的土地，并在新世界迈出了第一步，这也是代表着无上荣耀的第一步。阿拉鲁在沼泽地的水域中行走，他的身体开始颤抖，不知道是因为寒冷还是激动。随后，他意识到自己成为了孤独的旅行者，永远被流放在尼比鲁家园之外。在新世界，没有人接待他，也没有人陪伴他。阿拉鲁想起了自己的家人、自己的王权与阿努的战斗所面对的危险，以及那个被称为垂痕手镯的区域。他永远被流放了吗？永远。阿拉鲁皱着眉头，焦虑紧紧地抓住他的胸口。他不得不返回飞船进食和喝水。此时，一种深沉的睡意降临，一种强烈的昏睡感使他再次陷入无意识的状态。阿拉鲁陷入了沉睡，他的思绪迷失在了历史和他所了解的世界中。当然，阿拉鲁接受过专业的培训和准备，他曾经与伟大的神、智者、学者和指挥官们一起同行。如果你认为阿拉鲁只是这个故事中的配角，那么很显然你陷入了很大的误区。阿拉鲁从先祖安沙尔加尔那里学到了很多，了解天空、星际航行和自己。又在恩沙尔的指导下，他的知识得到了更加广泛的拓展。就在这样的环境中，他了解了最初的秘密，而这个秘密正是让阿拉鲁前往垂痕手镯之外遥远星球的原因。那么，这个秘密到底是什么呢？在宇宙的起源之初，当时天空的众神还未诞生，下方的基地、大地尚未被命名，唯有阿普苏独自存在于虚空中，这是最初的生育者。所有的一切都还没有产生，然后阿普苏喷出一股风，随着一声咒语落下，原始的水开始融合。在虚空的深处，沉睡的创造之母提亚马特成为了他的妻子。提亚马特是一个有丰富水源的天上之母。阿普苏任命木母为使者，并向提亚马特带去了一份独特的聘礼，一种闪亮的金属，永恒的黄金，只属于提亚马特一人拥有。两者混合了他们的水域，产生了神圣子女，就是不久前阿拉鲁所经过的行星。这个时候，尼比鲁还没有被创造出来，地球也还没有形成，垂痕手镯也不存在，全都没有。似乎命运的轨迹还没有开始，这也导致了提亚马特无法得到休息。于是，他和阿普苏创造出了金古，并把他视为自己的长子，还将他的地位提升至于安。为了让金古获得自己的命运轨迹，提亚马特在他的胸前放上一块命运石板，并指示金古与众神战斗。此时，一个神被孕育了出来，他的名字就是尼比鲁，将永远被称为十字中心。他还带走了生命的种子，一个神圣的礼物。他漫无目的地在太空游荡中吸引着其他神。最后，尼比鲁成为复仇者，加入了军队，与他的兄弟们一起讨伐提亚马特。他找到了前进的道路，于是天界之战开始了。尼比鲁真面硬刚提亚马特，他用邪恶风暴袭击了提亚马特的内脏，数次攻击后，提亚马特成为了一具残破的尸体。提亚马特的力量消失殆尽，他的子女包括金古在内因恐惧而颤抖。新的战斗开始了，主宰夺取了命运石板，战斗又很快结束了。在战斗结束时，垂痕手镯拥有了自己的轨迹，其他的神也是如此。尼比鲁怀抱着生命之种，地球诞生了。金古注定要永远为地球带来光明，尼比鲁因此受到赞美。尼比鲁是太阳真正的儿子，在深渊中锻造而成，
是最伟大的统治者，他将守护着天堂与地球的交汇处。正因如此，交汇点成为了他的名字。没有任何神明能穿越过这道屏障，命运将永远以一个沙尔的尺度来衡量。这就是初始的秘密，以及阿拉鲁所了解的众神之战。经过阿拉鲁再三确认，提亚马特的黄金来源真是这里。随着初始之谜的解开，真相开始显现。阿拉鲁醒来时，并不知道自己睡了多久。离开尼比鲁只是一个新故事，一个新时代和一个新世界的开始。阿拉鲁鼓起勇气站了起来，看到了他在尼比鲁从未见过的光辉——太阳。他用测量仪器检测了这颗行星的空气。好消息，它是兼容的。他打开了飞船的门，敞开了舱口，深深地呼吸着空气，毫无疑问地再一次证实机的空气是兼容的。然后，阿拉鲁并没有穿防护服，来到了飞船之外。光线太亮了，太阳的光线让他不堪承受。阿拉鲁又不得不回去戴上面罩来保护眼睛，顺便装备了一把带收集器的枪。他走进沼泽，踏上了黑暗的土地。他用收集器测试了水质，但水很浑浊，暗淡而带有绿色，显然不适合饮用。不过，一个重要的细节引起了阿拉鲁的注意：河里竟然有鱼，很多的鱼。随后，阿拉鲁朝着山丘走去。他穿过茂密的植被，来到开阔的灌木丛，接着是长满果实的树木。他摘了一颗果实放进嘴里，味道甜美。踏着湿润的地面，他能感受到潮湿。随后又发现了一个静谧的水池。经过检测，好消息，水可以饮用，兼容的空气，可以食用的水果，可饮用的水源，表示这颗星球完全适合阿努纳奇人的生存。顿时，喜悦充满了他的整个身体。就在这时，一声嘶嘶声吸引了他的注意。阿拉鲁立马拿起枪械，寻找到声音的来源，果断地开枪射击。嘶嘶声消失了，声音的源头已经成为了一具尸体。这个生物有着凶猛的眼睛，头部很小，从嘴里伸出一条巨大的舌头，身体像绳子一样纤细，没有手和脚。它是一种爬行生物，但阿拉鲁不知道这具体是什么样的生物。他在尼比鲁上从未见过类似的东西。难道他是这个水源的守护者吗？没有人回答他。阿拉鲁把这个生物留在了身后，找到回到飞船的路。在旅途中，太阳的光线慢慢变暗，阿拉鲁感到惊讶。过了一会儿，太阳消失了，天空变得黑暗。黑暗寂静的环境让阿拉鲁有些害怕。还好，之前他收集了些水和水果。他一晚没合眼，当地平线上再次射出一束光时，一个巨大的红色球体升起，变成了白色，天空也随之明亮了起来。阿拉鲁感到非常兴奋，他站在飞船上，凝视着这个新世界的天空，陷入了回忆。旅途中的行星、垂痕手镯区域、星球机，还有金谷在黑夜中闪耀的光芒，他知道这是属于他的传奇。阿拉鲁决定休整一下，明天正式开始探索黄金。如果起源的秘密是真的，那么水域中一定有提亚马特的黄金脉络。第二天天刚蒙蒙亮，阿拉鲁就带着必要的装备离开了飞船。每到一个水域，他就会用探测器仔细勘探。果然，一切都不是谎言。他发现了黄金，地球上真的有黄金的存在。阿拉鲁满怀着激动的心情，匆忙回到飞船，带着命运之板，将消息传向太空的深处，向着尼比鲁行星的方向。尼比鲁，请注意！我重复一遍，尼比鲁行星，请注意！这是你的国王阿拉鲁在向你们讲话。虽说是你们曾经的国王，阿拉鲁将他的经历传达到了尼比鲁。当尼比鲁的阿努纳奇人听到阿拉鲁找到黄金的消息时，都震惊了，希望重新燃烧了起来。是的，我在 K 行星找到了黄金。尼比鲁的命运现在掌握在我的手中。现在向你们的新国王俯首效忠。我的王权来自天堂。阿拉鲁明确地提出了自己的要求。阿拉鲁存活的消息传到了尼比鲁的皇宫，并通过无线电通信传达了出去。国王阿努、顾问和智者们也感到非常惊讶，因为他们都以为阿拉鲁已经死了。这不但没死，还带来这么天大的好消息。指挥官们迅速检查了所有的飞船，发现确实少了一艘。
阿努考虑着他应该如何处理这件事，他向阿拉鲁传达了问候。尼比鲁的国王阿努向你致敬，亲爱的阿拉鲁，你其实是没有必要离开的，我对你并没有敌意。如果你确实找到了黄金，那么尼比鲁将得到拯救，荣耀将再次到来。阿努的问候迅速传到了地球，阿拉鲁接收到了这一消息。阿拉鲁以好战的口吻迅速回答道：如果我要成为救世主，那么尼比鲁就必须配合我的行动，召集王子们到议会，宣布我是最高的统治者，让指挥官们把我当作他们的领袖，顺从我的命令，让我成为国王，让我的名字取代阿努的王位，让议会支持我的话语。反正就是尼比鲁所有的一切都是阿拉鲁的意思。阿拉鲁的话一传到尼比鲁，立刻引起了巨大的震动。当然，人们更关心的是阿拉鲁在哪里？他真的找到了拯救之金吗？这是不是一个诡计呢？其中一位年纪最大的顾问在会议上发表了自己的意见。他说：我曾是阿拉鲁的导师，我知道他知道起源的秘密。阿拉鲁了解众神之战，他拥有关于巨大水怪提亚马特和黄金脉络的消息。如果阿拉鲁真的突破了锤痕手镯区域，他的命运让他找到了第7颗行星，也就是我们所称之为鸡的行星。接着，一位王子发言：不能答应阿拉鲁的条件，灾难是他自己造成的，王位也是凭本事失去的。如果他真的找到了金子，就证明给我们看。况且，即使他真的找到了黄金，是否足够还是个问题呢？说话之神正是指挥之主恩利勒，他的话让全体成员沉默了片刻。恩利勒是阿努与合法妻子安图所生的儿子，这个意见传达给了阿拉鲁。这位首次抵达地球的阿努纳奇像下棋一样仔细思考了一番，正所谓一招不慎，满盘皆输。阿拉鲁同意并详细讲述了他的旅程和所经历的危险，从取样器中取出了他的水晶，将这些物品插入发射器以进行验证。在发送了证明之后，他又提出了新的要求。他说：既然你们已经有了证据，就宣布我为国王，向我俯首称臣。阿拉鲁的话语严厉而尖锐，他要亲手拿回属于自己的一切。他们发现阿拉鲁的位置确实超出了锤痕手镯，这让智者们感到震惊。再次召开议会讨论此事，阿努的长子站了出来。他与阿拉鲁的女儿达姆加努纳结婚，被认为是居住在水中的人，名字是伊亚。后来他被称为地球之主恩基。为了理解故事，我们将用恩基来称呼他。恩基的亲生父亲是阿努，通过婚姻关系，阿拉鲁成了他的岳父，其目的是为了团结各族。他说道：让我来解决这场冲突，实现伟大的民族团结，让我作为阿努的使者，从阿拉鲁那里带走黄金，将其送往尼比鲁，并将宣布阿拉鲁成为地球上的国王。如果真的能拯救尼比鲁，就再次进行一场决斗，以确定尼比鲁的王位。恩基的话是明智的，没神反对。阿努下达了命令。那就这样吧，阿努会与阿拉鲁会进行一场新的决斗，胜者为王。阿拉鲁很爽快地同意了，表示他在地球上会接待好恩基。时间紧迫，恩基迅速准备起来，他不会像阿拉鲁那样使用竞技武器来突破锤痕手镯，他将使用的是水。不过第一个问题出现了，如果将水作为能源，那从哪里补充呢？就必须在飞船中储存足够多的水才行。因此，研究和准备工作进行了整整1个夏尔。阿拉鲁在地球上等的花儿都谢了。最大的天体飞船已经完成建造，目的地明确，并确定了命运石板，还选择了50名英雄参加这次任务。一切就绪，恩基虔诚地跪下，接受了父亲阿努的祝福。阿努说：恩基，我亲爱的长子，这将是一次漫长的旅程，一路平安，安全返回，愿你的成功降临尼比鲁。恩基又向他的母亲纳姆和妻子达姆加努纳告别，他是最后一个登上天体飞船的人。然后名为天堂智者的指挥官兼飞行员安祖将这艘庞大的飞船升上了尼比鲁的天空，任务开始了。这艘飞船恭敬地经过了向尼比鲁王权致敬的所有行星，直到遇到了可怕而最具有挑战性的锤痕手镯。经过仔细的计算和准备，通过喷射水流来清除行星带上的巨大岩石的方法可行，人们喜悦无比，
但很快就变成了担忧。安祖发出了警报，为了在岩石之间开辟道路，水的使用量超标了，剩下的旅程将没有足够的水来供应飞船的能源。飞船来到拉姆面前，一颗后来被称为火星的红色行星。众神大喜过望，这上面有水。飞行员安祖熟练地减速，并平稳地降落到了一个湖边。恩基和安祖一起戴上他们的鹰头盔，降落到坚实的地面上。他们需要抽取湖中的水，进展很顺利。飞船补给完毕，天空巨人再次起航，目的地是地球。当他们接近地球并接收到阿拉鲁的信号时，他们看到了大洋和陆地与地球的2/3被冰雪覆盖，形成鲜明对比。随着他们的接近，他们注意到了地球巨大的吸引力。安祖再次绕行整个地球，寻找飞船的减速点和更接近地面的位置。最后，巨大的飞船安稳地降落在地球的一片水域上。老司机可比阿拉鲁强多了。此时，阿拉鲁的消息传来：欢迎来到这片崭新的土地。安祖驾驶着飞船驶向阿拉鲁的方向。快点，阿拉鲁说道，抓紧时间。显然他是等得有点不耐烦了。勇士们穿上渔装，从飞船上下来，不过貌似少了恩基的那份。还好，这个世界对他们的身体并没有危害。他在水中自由地游泳，能感受到水域比他想象中的要深得多。恩基一抵达岸边，阿拉鲁就迎上来，拥抱着他说：欢迎你，我的女婿，欢迎来到这个新的星球。随后，勇士们陆续到来，阿拉鲁也纷纷向他们致意，并表示欢迎。恩基对其他的阿努纳奇说道：在地球上，我是指挥官。虽然我们走了很长的路程，但尼比鲁的未来掌握在我们手中，这是一项关乎族人生死的使命，让我们马上开始工作吧。安祖将这个好消息传达给了国王阿努。很快，天空变成红色、橙色，并逐渐变暗。阿拉鲁解释道：地球上的夜晚要比你们想象的要长，大家伙都累了，让我们好好休息一下吧。在新的一天开始时，恩基给一些阿努纳奇分配了具体的任务，让恩古尔负责淡水领域，让恩基姆杜负责水渠和堤坝，让恩比卢路负责沼泽地的指挥。在这6天里，阿努纳奇们勤奋的工作，期间建立了营地，修筑沟渠和堤坝，耕种庄稼。恩基为他的忠实顾问和专家们分配了具体的任务，确保他们在新的定居地的方方面面得到照顾。古鲁负责监督食物的生长，确保作物在地球的环境下茁壮成长。恩基的侍从伊西穆德协助辨别和区分区域中的各种水果。其他的阿努纳奇如库拉、穆什达姆、恩乌尔萨格和乌尔马什也都有自己指定的任务。库拉专注于制作粘土砖，穆什达姆为他们将要建造的建筑结构奠定基础，恩乌尔萨格研究蛇类和爬行动物。为了了解当地环境中的重要性，乌尔马什观察和分类当地水域的动物和空中的鸟类。通过他们的共同努力，阿努纳奇开始在地球上建立起一个运作良好的前哨基地，适应新的环境，并开始着手研究当地多样的植物和动物，并取得了显著的进展。第7天，恩基宣布：我们来自远方，走过漫长的旅程，建立了我们的营地，并对周围的一切进行了分析。让我们把我们的围墙建筑称为家外之家，并给它取名为埃利都，并且恩基兑现了他的承诺，任命阿拉鲁为埃利都的指挥官。然后他补充道：为了庆祝，让这第7天成为我们的休息日。每逢第7天，愿它永远成为我们的休息日。休息日一过，寻找黄金的任务就必须开始了。恩基开始吸取沼泽水，连续进行了6天。在第7天，恩基和阿拉鲁观察着他们所收集到的金属，有铁，有铜，但黄金并不多。他们努力分离这些金属，在接下来的第7天休息。之后，在接下来的6天里，他们将装满和倒空水晶容器，以便在第7天数金属。然而，一番操作下来，黄金堆中的数量最少。看来事情并不总是一帆风顺，但总比一点没有的强。在工作期间，恩基对着月亮筋骨表示敬畏。月亮和地球之间有着什么奇怪的联系？有什么天文迹象？于是恩基称满月的1周为1个月。
他们又花了几个月的时间来处理这些金属。恩基看着太阳，思索着降临地球以来所体验到的感受，将每6个月称为一个炎热季节，下一个6个月为一个寒冷季节。有冬天和夏天，恩基称之为地球的一个年份。在每年结束时，他都会统计所收集到的金子。由于金子的储量实在是令人担忧，阿努纳奇决定将他们的飞船沉没到水域深处，以寻找深处的金子。尼比鲁这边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般，快要失去理智了。阿努询问金子的数量，但还不够，因此决定再等待一个夏尔，留给他们的时间真的不多了。随着在地球上度过的时间越来越长，恩基利用船只的部件建造了一个飞行器。有了飞行器，恩基和阿布加尔就可以低空飞行，更好地观察和研究地球，这让恩基产生了浓厚的兴趣。感受到尼比鲁上人们的忧虑，恩基向阿拉鲁提出了疑问：提亚马特的黄金脉到底会在哪里？黄金被渴望着，不仅如此，它是必不可少的。抗议声越来越高，阿努传来消息，把阿拉鲁的飞船修好，让他先把黄金带回尼比鲁。恩基从阿拉鲁的船只上拿走了竞技武器，并将其藏在一个遥远秘密的地方。安祖着手准备修复阿拉鲁的飞船，使其在夏尔结束后可以准备好前往尼比鲁交付黄金。没过多久，安祖发现竞技武器失踪了。这些武器既不能在天空中使用，也不能在陆地上使用，但是没有它们的话，穿越锤痕手镯是很危险的。阿拉鲁的飞船又没有喷射水的装置，没有武器就有无法返回的风险。然后阿布加尔站了出来，他愿意冒这个险。阿布加尔说：“我会把黄金带回尼比鲁。”天文学家们研究了最佳时机，然后阿布加尔带着所有的黄金离开了地球，前往尼比鲁。他是一位经验丰富的飞行员，充分意识到这次任务所涉及的所有风险。恩基和阿拉鲁都非常担心，而在尼比鲁上，人们渴望黄金到来的声音越来越高。尽管双方都满怀期待，阿布加尔作为中间人，承载着拯救的希望，不得不专注于他的旅程。毫无疑问，幸运站在他这边。阿布加尔操纵着飞船绕过拉姆，从那里获得了朝着尼比鲁发射的能量，才能穿过令人生畏的锤痕手镯。在广阔的太空中，尼比鲁的红色光辉伴随着大气层中巨大的洞穴，在无边无际的空间中闪耀。阿布加尔经受住了大气层的炽热，巧妙地操纵飞船到达指定的着陆点。人群为这一英勇行为鼓掌并表示敬意。当飞船的门打开时，所有人热情地欢迎了阿布加尔。很快，黄金被研磨成最细的粉末，并散布到大气中。在阿努纳奇的议会上，阿努宣布救赎来了，救赎之金已经到达。尽管阿努的话语充满了荣耀和胜利，但人们之间的不安情绪很大。这真的有用吗？研磨成粉末的黄金能够促使大气中的裂缝闭合吗？答案是肯定的。裂缝正在闭合，皇宫中充满了喜悦。然而，由于太阳的接近，光线偏转了黄金，裂缝再次被打开。阿努下令让阿布加尔立即返回地球。尼比鲁还需要大量的黄金。阿布加尔与恩基在埃利都相会，并立即开始提取金子。然而，金子数量始终不足以满足尼比鲁星的需求。恩基和阿拉鲁讨论了这个情况，意识到他们需要找到一种更有效的方式来获取金子。他们不能仅依赖地球有限的资源，他们需要找到新的解决方案来完成他们的使命，拯救尼比鲁星。恩基和阿拉鲁日复一日地相互注视和交谈，他们两个都很好奇，他们的心都紧绷着。提亚马特的经脉到底在哪里呢？他俩思考这个问题很久了。恩基经常外出进行探索，他了解了地球上的山脉和山谷，但需要更深入的探索，直到找到经脉为止。他来到被海洋分隔的地方，地球的深处显露了出来。在那里，干燥的土地分成两半，在陆地底部形成了一个心形。这里拥有丰富的黄金储量，于是恩基将这个地区称为阿布祖，并将这个消息传达给了尼比鲁。于是又召开了一个新的大会，希望在各处重新燃起。除了需要进行黄金勘探，然而还存在一个问题，那就是如何获取这些黄金。
在众神的会议上，恩基同父异母的兄弟恩利勒说道：“首先是阿拉鲁，然后是恩基。每个人都期待着救赎，从一个夏尔到另一个夏尔。但现在，我们听到了不同的声音，必须承担一项难以想象的任务。为了做到这一点，你们需要黄金矿脉的证据，还需要一个成功的计划。”在会议上产生了巨大的分歧。就在这时，阿努站起来并做出了决定，让恩利勒去地球，让他收集证据并制定一个详细的计划。全体成员一致同意，恩利勒成了在地球新的指挥者，他的话语就是命令。于是恩利勒开始准备前往地球，由副官阿拉尔加尔陪同。恩利勒一到达地球，就被他的兄弟恩基热情地接待，兄弟间相拥相抱，表示热烈欢迎。然而阿拉鲁并没有那么热情，只是简单的表示问候。来不及休息，新任地球任务指挥官恩利勒下令组装小型飞船进行勘探。很快，他们就动身前往阿布祖。恩基和阿布加尔则在前面带路，而恩利勒和阿拉尔加尔则乘坐另一艘宇宙飞船跟在后方。到达之后，他们对阿布祖的土壤进行了测试，并发现了金子，但是土壤中夹杂着很多沙子和岩石。于是他们返回了埃利都。在埃利都，恩利勒宣布将开始实施一项新的任务。他向众人描述了一个伟大的计划：我们需要更多的人员来增加采集金子的效率，建立新的定居点，埃利都也必须要扩大。到时候，恩利勒负责阿布祖，恩基则负责管理埃利都，安祖负责运输港口的指挥工作。通过这些分配，角色和职责变得清晰明确，任务可以在有组织和协调的情况下快速进行，并让国王阿努亲自来到地球上做出决策。于是大家一致同意了恩利勒的意见。阿努让自己的女儿监狱女神农加尔充当飞行员，和他一起前往地球。恩基接见了阿努的到访，当他看到他的父亲阿努时，他向他鞠躬，而阿努则拥抱着他说道：“我亲爱的儿子，我的长子。”随后阿努前往埃利都，在那里他受到恩利勒、阿拉鲁和其他的阿努纳奇的欢迎，他们现在成为了地球上的尼比鲁王室成员。恩利勒热情而尊敬地接待了他的父亲，阿拉鲁则有些犹豫，但也像对待一个朋友一样，为了向尼比鲁的国王表示敬意。当天举行了一场晚宴。第二天，阿努前往阿布祖地区探索并检查金矿。他也看出提取金矿不容易，但这项难题必须攻破，因为这是尼比鲁的希望。恩基和恩利勒负责建造提取金矿的工具。就这样，日复一日，夜复一夜，直到在埃利都举行了一次会议。恩基觉得还需要建造另一个营地，命名为埃丁野称伊甸。恩基负责管理，恩利勒就负责提取金矿的任务。不过，恩利勒并不同意，他认为这个计划不公平。恩利勒擅长指挥和计划，相较而言，恩基对于地球有更多的研究和了解。恩基发现了阿布祖，难道恩基就可以成为阿布祖的领主吗？恩基和恩利勒两兄弟激烈争论。阿努仔细倾听并思考着，恩基是长子，但恩利勒是他与安图，即女王所生的合法儿子，所以他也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选择。此外，他必须返回尼比鲁，又因为埃丁和阿布祖需要管理者指挥。经过一番深思熟虑，阿努决定让命运来做出选择。于是，命运通过运气做出了决定。阿努返回尼比鲁担任统治者，恩利勒成为埃丁的指挥官。恩基同意了这个决定，并接受了他的新头衔——地球之主。分工也很明确，恩利勒监督埃丁地区的营地，负责将黄金装上船只，指挥众神到达水域的边缘，而恩基则负责阿布祖和其资源。于是，两兄弟都有了自己的任务和领地。不过阿拉鲁就不同意了。当初不是说好了让他成为地球的管理者吗？恩基和恩利勒都认可阿拉鲁的主张，并承诺他们会实现当初的条件。阿努狡猾地提出了一个妥协方案：地球的统治权将由阿拉鲁和恩基共同拥有，阿拉鲁负责统治海外的土地，而恩基监管阿布祖。阿拉鲁和恩基互相拥抱，接受了新的安排。阿努向大家保证，胜利是属于阿努纳奇的。不过，阿拉鲁向阿努发起了挑战，
这是当初说好的承诺，如果他胜利了，将夺回自己的王位。气氛有些紧张和沉重，毕竟外患都还没解决，又搞内忧。阿努虽然有些恼怒，不过他也知道这是必须解决，内部和谐统一才能让尼比鲁全力度过这次难关。于是，阿努和阿拉鲁进行了王位之争。众神仰望着这一切，期待着尘埃落定，王位的归属将决定尼比鲁的未来、领导和人民的命运。这是一场前所未有的战斗。2位尼比鲁的贵族来到了一个新的世界，从他们的身上散发出野兽般的气息。没过2秒，阿拉鲁再次输掉了战斗，倒在了地上。阿努一脚踩在他身上。我赢了，阿拉鲁，你被打败了。但阿拉鲁面带着讽刺的微笑，然后他像一只野兽一样迅速地拉扯着阿努的腿，气势而上咬住了阿努的私处，并吞了下去。这个疯子！阿努惊愕地倒在地上。恩基急忙上前去救阿努，恩利勒则抓住阿拉鲁，愤怒地说：“让我来伸张正义吧！”不！恩基打断道：“正义已经得到伸张了，毒素已经在阿拉鲁的体内，他自己吞下了它。”阿拉鲁被关押了起来。阿努康复后，召集了审判的7人会议。阿努占据最高的位置，他的右边坐着恩基、安祖和农加尔，左边坐着恩利勒、阿布加尔和阿拉尔加尔。恩利勒，我们实现了我们当初的承诺，而阿拉鲁输了。你有什么要说的吗？恩基向阿拉鲁问道。阿拉鲁有些不甘，这场战斗是为了正义，我已经失去了王位。恩利勒打断了阿拉鲁，而且你失败之后还犯下了可憎的罪行。恩利勒的裁决意见是死刑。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恩基再次问道，毕竟这是他的岳父。阿拉鲁保持沉默，然后缓慢而平静地说道：“在尼比鲁上，我才是合法的国王，而阿努只是我的侍酒者。我统治了9个夏尔，直到阿努亲自坐在我的王座上。出于对死亡的恐惧，我离开了尼比鲁，并找到了一个新的世界。在这里，我找到了拯救尼比鲁的黄金，而且在返回尼比鲁时，被承诺会重新获得王位。接下来，恩基来到了地球，根据约定，他会成为尼比鲁的下一任国王。接着，恩利勒声称自己应该继承阿努的王位，然后阿努来了，用命运决定了结果，并欺骗了被宣称为地球之主而非尼比鲁之主的恩基。然后恩利勒宣布了地球的指挥权，并将恩基驱逐到遥远的阿布祖。我的心在痛苦中燃烧。然后阿努亲自将脚踩在我的胸口上，宣告了胜利。阿努面无表情地说道：“我在公平的战斗中击败了你，而你则咬断了我的男性器官，打断了我的血脉。”恩利勒说道：“被告已承认了罪行，对阿拉鲁的判决将是死刑，致死。”阿拉尔加尔说道。“死亡。”阿布加尔说道。“死亡。”农加尔说道。恩基则说，阿拉鲁吞下了阿努的内脏，死亡将会自己到来。而安祖提议将阿拉鲁囚禁在地球上，直到他的生命终结。阿努沉思了一会，然后他采纳了安祖的意见，决定让阿拉鲁在流亡中死去。最后，阿拉鲁和阿努乘坐飞船一同返回尼比鲁。在路途中，阿努将阿拉鲁流放在了孤独的拉姆，他将在这里度过流放中的余生。与阿拉鲁同行的还有安祖，在那里他会负责阿拉鲁死后的安葬工作。阿努回到尼比鲁后，让农加尔负责黄金的采集和运输工作。与此同时，在地球上，恩基和恩利勒也开始了各自的任务，监督黄金开采和定居点的建设发展，正式启动阿努纳奇在地球上的使命。而阿努也向安祖承诺，在下一次运输中会去拉姆接他，他将永远被铭记为英雄，安祖的名字会流传下去。他将在陌生的星球上经历并目睹其他人所未曾见过的事物，面对未知的挑战。作为一个流亡国王的伴侣，他的名字将成为传奇。如果到时候安祖还活着，将封他为拉姆的统治者，并会成为拉姆基地的指挥官。安祖感激地点了点头，表示感谢和同意，带上必要的物资和渔装，
配备了鹰头盔。随后，飞船向拉姆出发，消失在地平线上。在长达9个夏尔的时间里，阿拉鲁一直是尼比鲁的国王。在地球上，他统治了埃利都长达8个夏尔。第9个夏尔，命运战胜了他，他将在拉姆的流放中面对死亡。在地球上，恩基请阿拉尔加尔负责埃利都的监督工作，然后他则前往阿布祖，在那里设计和研发能够穿透地壳、深入地下的技术设备。恩基将设计图纸发送回尼比鲁，由工程师们进行建造。恩利勒则在伊甸地区巡视活动，并为山脉、山谷、河流和平原进行编号。他在伊甸地北部的雪山作为自己的领地，并在那里为天体飞船建造了一个平台。与此同时，皇家飞船穿越太空前往尼比鲁。回到尼比鲁的阿努受到盛大的迎接，他向众人提出了一项新任务，需要在地球和尼比鲁之间建立飞船中间站。拉姆、火星和金谷、月球都需要考虑进去。阿努还组织对沿途所有的行星进行更彻底的研究，并准备了一支从尼比鲁到地球、从地球到尼比鲁的天体飞船队列，开辟不同的航线。阿努希望他们能尽快突破现有的飞船技术，最大限度地缩小尼比鲁与地球之间的距离。他将计划传达给地球上的恩基和恩利勒，并接收了来自恩基工程团队的设备图纸。然后，一支新的飞船舰队带着新任务从尼比鲁出发了。这次的任务共有50人，并且还有挑选出的女性成员。宛若古老的维纳斯、无上的女神宁玛、恩基和恩利勒的同父异母的姐姐也在这次旅程中。宁玛精通医术，懂得如何治疗疾病。宁玛听说太阳和地球自转会引起眩晕症状，因此她特地准备了一种治疗方法。当他们的舰队经过拉姆时，他们发现安祖躺在一条河边，没有了生命。这时，宁玛推开其他人，他从包里取出脉冲仪，对准安祖的心脏，然后取出发射器，将释放生命能量的水晶对准安祖的身体。在经过60次的冲击中，安祖睁开了眼睛，动了动嘴唇。宁玛将生命之水倒在他身上，并用它滋润他的嘴唇，然后将生命之石放进他的口中。于是，奇迹发生了，安祖从死亡中复活了。恢复意识后，安祖讲述了阿拉鲁的最后时刻，以及他是如何准备葬礼，并用石头在平原上堆起的山体。然后，阿努纳奇族人在岩石山上雕刻了阿拉鲁的面容，并将它暴露在外。宁玛说，让阿拉鲁的面容永远注视着他找到黄金的方向。至于安祖你，国王阿努，我的父亲将会履行对你的承诺，会有20名族人陪同你在拉姆建立一个中转站。宇宙飞船离开地球，带着黄金抵达这里，然后飞船会将这里的黄金运往尼比鲁星。安祖，你就是拉姆的指挥官、统治者，我的生命归属于你，哦，伟大的宁玛女士。安祖对阿努的感激之情无以言表。然后，宁玛携带着其他阿努纳奇从拉姆离开，前往地球。安祖则和20名族人留在拉姆，建立一个中转站。宁玛在向地球前进时，观察了月球，并分析建立另一个中转站的可能性。农加尔驾驶着飞船降落在最接近埃利都的水域，他们在恩利勒修建的码头上登陆。恩基和恩利勒热烈欢迎他们的姐姐宁玛。宁玛向他们讲述了他的经历，关于尼比鲁发生的事情和阿拉鲁的死亡，安祖和拉姆中转站的建设。恩基表示称赞，事情出乎意料的顺利，而恩利勒没啥表情。另外还有一个好消息，宁玛带来了治疗的种子，能治疗和缓解各种疾病。宁玛从他的袋子里拿出了这些种子，会将它们种植在适合生长的地方，并制成汁液。这种汁液能治疗阿努纳奇所有的疾病，但这些种子必须在一个温暖而凉爽的地方种植才行，它们需要热和水来滋养。恩利勒立马想到了一个完美的地点，带着宁玛动身前往。在飞船上，恩利勒和宁玛表达了对彼此的爱和关怀。宁玛告诉恩利勒有关尼努尔塔的事情，解释说这位王子已经准备好加入他们在地球上的行动了。恩利勒是尼努尔塔的父亲，阿努的继任者。宁玛是恩利勒的同父异母的姐姐，也是阿努的第1位女儿。宁玛极其美丽，
充满智慧，善于学习。恩利勒和宁玛互相抚摸，但恩利勒没有将他的生命液体倾注到宁玛的子宫里。在返回埃利都的路上，恩利勒向宁玛讲述了周围的风景，并展示了伊甸园的广阔景色。恩利勒向姐姐宁玛描述了关于他的整个计划，将在远离埃利都的干旱之地建造自己的住所，并称为拉尔萨。在位于布兰努河这条深水之河的岸边建造一座名为拉加什城市，在这两者之间将有一座名为舒鲁巴克的城市，这将是你的城市。它将位于通往第4座城市尼布鲁基的中央线上，尼布鲁基将是交汇点，天地之间的纽带。它将成为命运石板的所在地，掌控一切使命。与埃利都一起，将有5座永恒存在的城市。然后恩利勒展示了一个装有多个标记的水晶板，并解释说，将来将有一艘来自尼比鲁的船只抵达地球。宁玛对这一切的复杂性感到惊讶。就这样，他理解了恩利勒对阿努计划的意义，以及在拉姆上建立中间站的创意。这是一个伟大的计划，宁玛说。在恩利勒的计划中，竟考虑了为他创建一座城市，他显得有些激动。舒鲁巴克将是治疗之城，一个治疗站。宁玛警告道，但是请不要超越你父亲的计划，也不要与恩基起争执。恩利勒觉得宁玛智慧又美丽。与此同时，在阿布祖，恩基也在构思自己的计划。恩基与恩利勒的计划截然不同，他考虑的是在哪里为阿努纳奇建造住所，建造自己的家，以及如何进入地球的深处。在飞船上，恩基测量了整个阿布祖的长度，并仔细勘察了所有地区。阿布祖是一个远离伊甸园的区域，位于水域之外，一个富饶而完美的地方。有许多河流穿过该地区，水流湍急。位于阿布祖的中心地带，恩基在清澈的水流旁边建造了自己的住所。在这片区域，恩基建立了进入地球深处的内部隧道，还安装了用于破碎和提取黄金的设备、破碎机和提取装置。然后，黄金在雪松山脉的着陆点通过太空船运送到拉姆上的中转站。因此，许多外星人抵达了这个星球。恩利勒和一些人来到伊甸园，另一些人与恩基一起来到了阿布祖，还有一些人被派往舒鲁巴克，与宁玛一起工作。在尼布鲁基这个天地链接之地，恩利勒将在这里执行所有的指挥统筹工作。恩基不断往返于埃利都和阿布祖之间，监督所有活动。在拉姆，许多工人来到这里进行建设。于是，过了2个夏尔，直到第7天，阿努发布了正式命令。在地球上，这是第7天，是恩基最初规定的休息日。600多人聚集起来，遵循阿努的命令。恩基与他的侍从伊西穆德和飞行员农加尔一起，阿拉尔加尔成了埃利都的领主，以及指挥着着陆点的阿布加尔。在伊甸园，恩利勒与宁玛和他的随从女仆们一起观看影像信息。在拉姆，安祖与各种工人聚集起来，直到所有人聚集完毕，阿努沉声道：“你们是英雄，是尼比鲁的真正救世主。整个星球的命运掌握在你们手中，你们的事迹将被永远铭记，你们的名字将被歌颂。从现在开始，地球上的人将被称为阿努纳奇，那些从天堂来到地球的人；而那些在拉姆的人将被称为伊吉吉，他们是观察和见证者。一切所需都已准备就绪，让伟大的拯救使命开始行动起来，让尼比鲁重新绽放荣耀。然而，一场命中注定的混乱即将来临。混乱的源头发生在阿努纳奇抵达地球很久之前。恩基是阿努的长子，但他并不是合法的继承人，因为他是一位妾室的儿子。宁玛是阿努的长女，被选为与恩基结婚，因此2人的长子将拥有双倍的种子。然而，宁玛却爱上了另一个同父异母的兄弟恩利勒，于是和恩利勒结合，怀上了儿子尼努尔塔。因此，愤怒的阿努禁止宁玛与任何人结婚。然后，恩基娶了阿拉鲁的女儿达姆加努纳，她非常美丽。他们育有一子，名叫马尔杜克，意思是在纯洁之地出生。因此，阿努的长子恩基通过婚姻有了一个儿子马尔杜克。恩利勒是阿努的合法继承人，
但他的儿子尼努尔塔并非婚姻所生。要知道，恩利勒的这段故事发生在地球上，而非尼比鲁。离奇的是，恩利勒爱上了宁玛的女仆苏德，也称宁利尔。当他在寒冷的山中沐浴时，恩利勒将苏德带到他在雪松林中的住所，并给他提供了尼比鲁水果的药剂，类似春药。两人共同饮用了药剂后，恩利勒向苏德表达了自己的爱意。然而，苏德告诉恩利勒，她还是处女，从未被人吻过。恩利勒笑了起来，并亲吻了她，在苏德的子宫里注入了生命的种子。宁玛认为这种行为是不道德的，并向7位审判者揭发了恩利勒，请求对他进行审判。最后，恩利勒被放逐到一个无法返回的地方，远离所有阿努纳奇城市。阿布加尔作为恩利勒的飞行员，将会他带到一个遥远荒凉的山地。到达目的地，阿布加尔表示他并非偶然选择了这个地方。在附近的一个洞穴里，有恩基埋藏阿拉鲁的禁忌武器。找到并拥有这些武器，恩利勒将重新获得自由。阿布加尔离开了，恩利勒独自留在那个地方。在伊甸园，苏德与他的主人宁玛相对而坐。他告诉宁玛她怀孕了，她怀了恩利勒的孩子。宁玛则将这个消息传达给地球之主恩基，当时他在地球上担任至高无上职位。恩基决定召集7位审判者，在审判中，苏德愿意接受恩利勒作为自己的丈夫，最后宣判结束恩利勒的流放，让他与苏德结婚。此后，苏德被称为统治女王宁利尔。在此之后，恩利勒和宁利尔迎来了一个儿子，名为南纳尔，被称为明亮之子。据说南纳尔是在地球上受孕的2个阿努纳奇的第一个孩子，他拥有来自尼比鲁的皇家血统。南纳尔诞生后，恩基决定与宁玛聊聊。恩基用从深海处获取的明亮金属装饰了他在阿布祖的住所，这种金属他称之为银，另外还使用了青金石。他希望宁玛放弃对恩利勒的崇拜，并提醒宁玛他们的婚约和他的爱。他们相互亲吻，恩基请求宁玛给他一个儿子，于是他们结合却诞生了一个女儿，让恩基感到非常失望。宁玛鼓励他去了解他们的女儿，但恩基却说，我要的是儿子，我的姐姐。于是他们又诞生了另一个女儿。恩基大喊，我需要一个儿子，我需要一个男孩。愤怒的宁玛对恩基发出了诅咒，愿你内脏中所有的食物都成为毒药，愿你的下颚疼痛，愿你的牙齿和肋骨疼痛。恩基的侍从伊西穆德召集阿努纳奇，祈求宁玛的原谅。从那之后，恩基发誓要与宁玛的私密部位保持距离，让他立即解除他身体中的所有疾病。最后，阿努让宁玛返回伊甸园，让她再也不会嫁给任何人。这好像是第2次了。恩基则带着他的儿子马尔杜克和妻子达姆加努纳来到地球。此外，还有与宁玛的2个女儿宁沙尔和宁库拉、乌图和杜姆齐德。恩利勒和宁玛也带着他们的儿子尼努尔塔来到地球。此外，恩利勒与妻子宁利尔还有另一个儿子，名为伊什库尔。地球上阿努的子嗣包括阿努的长子恩基是一个私生子，阿努的长女宁玛，以及与王后安图所生的儿子恩利勒。恩利勒拥有3个儿子，南纳尔在地球上诞生的阿努纳奇之一，伊什库尔和尼努尔塔，后2者是恩利勒与宁玛在尼比鲁上诞生并带到地球的儿子。这样，地球上就形成了2个氏族。未来，这2个氏族将陷入无休止的斗争中。之后，我们将讨论阿努纳奇为何构想创造人类来取代神灵的工作。在阿布祖地区，黄金从地球的经脉中被提取出来，运送到着陆点，然后由伊吉吉将黄金用太空飞船运输到拉姆上的中间站，最后把这些宝贵的金属通过天体飞船从拉姆运送着到尼比鲁。在尼比鲁上，将黄金研磨成最细的粉末，撒向大气层以保护行星。随着黄金的不断输入，渐渐的，尼比鲁的裂缝越来越小。恩基在埃利都建造了一个耀眼的住所，然后将它升至天堂，犹如一座空中花园。他带上了达姆加努纳和马尔杜克一起生活，并教导马尔杜克各种事务。在尼布鲁基，恩利勒建造了一座同样耀眼的建筑，
连接天堂与地球。恩基用眼睛探索着每一寸土地，任何变化都无法逃脱他的观察。恩利勒则站在室内的顶部，研究一切，观察每个人和每件事。他研究太阳和月亮的秘密，并将它们记录在公式中。恩利勒还改进了天空顶点，固定了12宫，并用12个象征标记了太阳的家族。命运之板在天空中闪耀，而工人们却在非常辛苦地工作着。在伊甸园，阿努纳奇们感到疲惫不堪，但疗愈药剂的分量不足以大手大脚。阿布祖的工作非常艰苦，在拉姆上，伊吉吉们常常抱怨。应阿努的命令，拉姆的指挥官安祖被接到了地球。恩基和恩利勒向安祖揭示了阿布祖和尼布鲁基的天地联系的秘密。安祖为拉姆的伊吉吉辩护，他们要求通过往返地球和拉姆之间的飞船前往地球休息。恩利勒在自己的住所接待了安祖，不过安祖却打算偷走恩利勒的命运石板。他是众王子中的一位，并向伊吉吉们承诺会给予解脱。当恩利勒离开圣殿时，安祖盗取了命运石板，返回的安祖会成为地球和拉姆的国王。恩利勒察觉到了失窃，并对恩基发出愤怒的质问。在尼比鲁基，阿努的子民寻求阿努的指示，希望可以从安祖那里夺回命运之板。然而，拥有命运之板的安祖是无敌的。尽管如此，尼努尔塔准备好与他战斗，夺回属于他父亲的一切。他掷出标枪，但未能命中安祖；射出箭矢，但同样未能击中。于是，尼努尔塔准备了一枚地炉导弹。果然，安祖被导弹制造的旋风和尘埃风暴偷袭，他如火球般坠落，大地震动，天空摇晃。尼努尔塔夺回了命运之板，并俘虏了安祖。在法庭上，安祖被判处死刑，并释放了被俘的阿努纳奇，然后抽取了安祖的生命之液。尼努尔塔说道：“将他的尸体留给秃鹫吧。”恩基表示，安祖不应该受到如此残酷的惩罚，就将安祖的尸体带到拉姆与阿拉鲁葬在一起，他们拥有同样的祖先血脉。于是，马尔杜克带着安祖的尸体回到拉姆，并接管拉姆的指挥官一职。恩基和恩利勒讨论如何避免混乱发生。作为了解行星内部的专家，尼努尔塔建议建造一座新的金属之城，用于未来的远征和运输，让那些疲惫不堪的工人返回尼比鲁，新的阿努纳奇来地球代替他们。于是，在伊甸展开了新的建设工作。经过3个夏尔后，巴德提比拉城建立了起来，尼努尔塔顺利地成为了首任指挥官。这样一来，黄金流向尼比鲁的速度更加顺畅和快捷。在地球和拉姆的许多人返回了尼比鲁，其中包括阿拉尔加尔、阿布加尔和农加尔。回到尼比鲁的人受到英雄般的欢迎，尤其是年轻人。尼比鲁的居民渴望参与任务，主要是为了追求刺激和激情。他们并不了解地球、拉姆和天空中存在的巨大威胁。在巴德提比拉，黄金被熔炼和精炼，然后通过太空船发送到拉姆。纯净的黄金从拉姆通过天体船运到尼比鲁。然而，人们没有注意到新来的阿努纳奇族人所感受到的不适。恩基将他的注意力转向阿布祖的其他事物上，无法看到隐藏的情况。他又创建了一个名为生命之屋的新综合体，并邀请宁吉什奇达与他一起工作。在高大树木间生存着一些用前爪作为手的生物。在大草原的草丛中，可以看到一些直立行走的奇怪生物。恩基对这些生物充满了兴趣，他仔细研究了生命之谜。生命之屋位于阿布祖，里面装备齐全，有工艺精湛的各种工具和设备。恩基深深沉迷在他的研究之中。在巴德提比拉，尼努尔塔第一个注意到金矿开采量的下降，于是恩利勒派尼努尔塔前往阿布祖了解情况，让首席官员恩努吉陪同他进行了解工作。恩努吉亲耳听到了阿努纳奇的抱怨，并将所听到的一切告诉了尼努尔塔。这里的工作让人无法忍受。尼努尔塔又将此事告诉了恩基，恩基迅速联系了恩利勒。指挥之主恩利勒来到阿布祖，在挖掘工地附近安顿了下来。
这时，一群阿努纳奇工人袭击了矿区的首席官员恩努吉，他们纵火焚烧工具，然后走向恩利勒的住所，以抗议的方式表达不满。护门者卡尔见势不妙，立即封锁了大门，把事情告诉了宰相努斯库。努斯库从休息中醒来，召唤了指挥之主恩利勒，并说道：“我的主啊，我们被包围了。阿努纳奇工人在这里抗议沉重的工作。”恩基和尼努尔塔也被召唤了过来。恩利勒问道：“发生了什么？是谁煽动了这场叛乱？”抗议者们一致回答道：“我们所有人。”于是，恩利勒将事件告知了阿努。阿努面无表情地回答道：“我们需要黄金，工作不能停止。”恩基思考着，我们都知道工作太过沉重，叛乱不是反对恩利勒，而是反对这项工作。矿务主管恩努吉被释放了，他说道：“自从地球越来越热后，工作变得无法忍受，难以忍受。”尼努尔塔不肯动脑筋地说道：“让叛乱者返回尼比鲁，然后让其他阿努纳奇人来替代他们。”恩利勒与宁吉什奇达交谈后，恩基宣布道：“有一个可能的解决方案，就是创造一个原始的劳动者，命名为鲁鲁，让这个新的物种承担阿努纳奇人艰苦的工作。”阿努纳奇的领导者们目瞪口呆，谁能想到这样的解决方案？有谁能想到呢？于是他们连忙联系了善于医治和援助的宁玛。宁玛回答道：“我从未听说过这样的事情。所有的生物都源自种子，每个生物都是从另一个生物中不断演化而来，没有什么是无中生有的。”恩基微笑着说：“你说的太对了，我的姐妹。”恩基看着众神疑惑的眼神：“我必须向大家揭示阿布祖的一个秘密。其实我们所需的生物已经存在，我们所要做的就是用我们的本质，尼比鲁的本质和阿努纳奇的本质，来促进他们的进化。这个任务就交给我吧。”